当然这青楼中有四大美人是最为突出的，这四人共同点就是都是高官之后，本就是奔着送进宫里做妃子的，着重进行了培养，还有的是准备做当家主母的，管理能力也是相当强势。欣然最后决定让这四大美人一起管理这个青楼，以后就不叫风月楼，改名为醉仙坊，同时对这些女子进行了文化课、舞蹈课、乐器课的培养，对员工也进行了改造。这样皇上会不会怪罪啊？你们以为皇帝很清闲？你们是犯官之后，但是不是犯官，你们已经沦落到青楼之中，身体都在我这里，那就是我的人，皇帝哪里会在意这个？当开业典礼开始的时候，众人发现这醉仙坊的姑娘一个个堪比仙女一般，那皮肤白的跟小豆腐似的，看看那妖媚的眼神，水蛇般的纤腰，还有那无骨的小手，哎呀呀，这要是往身上一摸，依然给这些姑娘用了井水制造的面霜、面膜、体乳，全方位保养，就算是烧火的丫头都被她弄成了白白净净的小美人，一白遮百丑嘛。袭然的醉仙坊火了，